来，回来，跟他宝一起去啊！1、2、3，Go！ 有起飞了，我那做平端哎，它不一定会起飞哦，也做平端啊。其实他们在野外本来就没有什么在飞的。对，在野外很少在。蜗牛，只有在树上出去觅食，吃回来就在树上玩的。阿宝嘞？在一起吗？所以这边啊，蜗牛在那。所以飞出去回来之后再喂它吃个东西，这样就会习惯。要来啦，要来。阿宝宝。那下面也看得到鹦鹉吗？